去哪儿？阿布奇阿布奇，噼里啪啦砰！小笨龙，我们去蘑菇林帮帮兔白白吧，他的一大篮子蘑菇不见了。啊，不见了！行 ，Go Go Go！打开地图，看看接下来去哪里。哎，妈咪哄！我们要去蘑菇林，帮兔白白找蘑菇。蘑菇林 ，Yeah，Let's go！ 我把一篮蘑菇放在这里，刚走开了一会儿就不见了。红尾猴好像知道点什么，我们问问他吧。这个蘑菇啊，我没看见，是不是被三只小猪拿走了？我们去萝卜田找小猪问问吧。找一找小猪在哪里？咦，我看到他们了。咦，是猪大胖。猪小胖，好久不见。啊，找到猪二胖了。啊，找到了。猪小胖，你们有看见兔白白的蘑菇吗？没有啊，我们整个下午都在萝卜地里干活呢。看来小猴子弄错了，不是三只小猪拿的，那会是谁呢？也许你们可以去鱼塘边问问猫小妙，他什么都知道。打开地图，看看接下来去哪里。哎，妈咪哄！我们要去小鱼塘。小鱼塘 ，Yeah，Let's go！ 你们是来找蘑菇的吗？是呀，是呀。你知道谁拿走了我的蘑菇吗？如果你们能帮我钓三条鱼，我就告诉你。哈哈，没问题，钓鱼我最在行了。我们来钓三条鱼吧。猫小妙喜欢吃什么鱼呢？鲶鱼，耶，就是这个。啊，乌拉拉又来捣蛋了，快点赶走它。河豚钓到鱼了，救木桶啊，弄错了。鲤鱼，耶，就是这个，太好了，我们赶快把鱼拿给猫小妙吧。嘿，今天又有鱼吃了。能告诉我们蘑菇被谁拿走了吗？别着急嘛，等我问一问水晶球。妙妙呼噜噜，水晶球呼噜噜，迷雾迷雾呼噜噜，蘑菇蘑菇呼噜噜。兔白白的蘑菇是被红尾猴吃掉的，篮子就藏在蘑菇林外的大树上。啊，原来是红尾猴干的。那些是毒蘑菇，不能吃，我们要赶快去救红尾猴。啊，额外送你们一个消息，红尾猴躲在大峡谷，如果你们快一点，他也许还有救。快快快，我们去救红尾猴。打开地图，看看接下来去哪里。
妈咪哄，我们要去大峡谷救红尾猴。大峡谷，耶、yeah, ，Let's go！ 哇哇哇哇哇哦哦！咦，他怎么了？糟了，红尾猴吃了毒蘑菇，发狂了！我必须抓住他。帮兔白白选个工具，抓住发狂的红尾猴。快点一点我头上的叮咚鼓，它会帮助我们的。绿色麻醉枪，对，先用这个让红尾猴冷静下来。我们来帮忙加油打气吧，跟我一起喊：红尾猴，冷静！红尾猴，冷静！哈哈，干得好！哦，还好。跟我一起喊：兔白白，瞄准！兔白白，瞄准！哈哈，干得好！哦，还好。跟我一起喊：胜利在望！胜利在望！咦，怎么回事？哦，还好。跟我一起喊：胜利在望！胜利在望！耶、yeah, ，成功了！做得不错。总算抓住他了，要想办法帮他解毒才行。放心吧，有我在。哈哈，幸好唐小鸭的背包里总是带着急救箱。毒蘑菇在红尾猴的肚子里到处乱跑，有点麻烦。只有相同颜色的解毒剂才能消灭毒蘑菇。讨厌，没中！讨厌，没中！啊！太好了，干得不错！讨厌，没中！啊！太好了，干得不错！啊！太好了，干得不错！讨厌，没中！啊！太好了，干得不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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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今天怎么这么倒霉呀？谁让你撒谎呀？你要是说实话，就不会受这么多苦了。我再也不敢撒谎了。红尾猴偷吃了兔白白的蘑菇，还嫁祸给三只小猪，这是非常非常不好的行为。如果不是看在他已经咎由自取，吃了这么多苦，我豆仙人都想好好教训教训这个坏小子。